开心，天天开心，天天笑甲规下晡。阮的笑亏是满仓库，剧情趣味是一步又一步，来又来又入来遮济，入来遮济，公娶孙，爸娶囝，翁娶某，妹娶兄。小鸟你大听，阿公啊伫遮坐，阿婆真歹势，阿公啊对阿婆搁洗一个目尾，阿婆才知是阿公啊看天天开心，暗爽在心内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秀看天天又开心。今天要跟恁讲的时事就是讲试婚、试婚呐，气氛呐。婚有台湾的嘛，有外国的，拢爱试才知影口味吼。买啦，谁家我较袂是那个婚哦，有爱健康，忙啦，唔通。唔通啦。免个试婚啊！我这唔是你讲试食婚呢？啊，不是哦，我是讲婚前吼爱试一个啦。哦，迄个是试婚啦。结婚之前的嘿啦。哦，咱三个是无够资格啦。莫讲迄个什么试婚啦，尤其即马吼暑假期间，7月8月拢是暑假，9月就堕胎期。哎呦，堕胎潮很恐怖。哎呦，真正迄敢若摕囡仔哦，摕个真正伤身体。你你甲我看啦。你还未结婚？你试婚有试婚无？哎呀，那你伫电视甲人问啦。问这个，你摕囡仔摕几个？哎呦，你安尼问好奇怪。无啦，啊，就最近有咧看啦，讲一个查某囡仔吼，啊5年来摕11摆啦，啊摕到即摆吼子宫壁无法度通调体啦，啊就袂生。就悲哀啊呢。安尼，咱若确实要做迄个的代志，小朋友啊，青年朋友，咱一定爱吼。用保险套。我是感觉呢啦，男性如果尊重女性啦，哦，真正有疼惜对方哦，真正爱用保险套，保护自己也保护对方。对了，哎呦，不管是安怎吼，咱讲就像哥哥他讲的7、8月，这是讲啊堕胎潮，啊，所以9月就是，然后我刚刚讲就是做时代爱害囡仔有一个健康的观念，吼啊，不管讲试婚，人以前的人啊，无你试婚，人迄结婚毋是感情嘛就好了，所以吼要一个正确的观念。对，好，啊，咱莫讲遮严肃的问题，今摆来看咱轻松个趣味的题目。来讲。太好了，赞！阿姑，这块专辑内底的歌，尤其是这条 Happy Song 啊，就是咱定来去 KTV，我招你一定爱跟我唱的。讲真个，这条歌嘛真久啊！啊，真正是你写的哦。我写，哇，真个阮堂堂足好运的啦，会当到这个名制作人啦。多多感恩绑定的啦！啊，这样啊，这个外表这样好包装，啊，这歌声阁这样好，这样无甲芳吼，真正是咱的孙子啦！这太厉害了呀！阿姑，你敢真正会支持我做明星？啊，当然嘛支持！你若红起来，迄种热面歌星啊，哎，我就是成就啦！哎呀，有甲伊讲啦。所以阿姑，我到时阵要签约的时阵吼，你爱做我的这个保证人哦。叫监护人。啊，对啦！阿姑真明理，啊，你这字头吼有长气哦，啊，那试一下音，看你的歌咯，写什么歌，我喊你量身定做，阮堂堂的歌，赞哦！来起，来字头这。这样水哦，歌声个吼，一定好啊，量身定做。我真正有这个希望会当做这个歌星哦，这个机会哦。会啦。这少年这嘛，我放心，够啊！来，试一下。阿姑无开水了吼。哇，啊，顶个有更劲。赞，后面个阿姑就做面歌星啊！你看啥？你真正7月半毋知4月，我跟你讲。恁堂堂较少人做哦，今嘛会出代志啦哈！你即马是咧怨道还是咧食醋？啊，人迄堂堂即马有遮尔好的机会要做歌星，你
你又无甲学路过出来，你讲遐有诶无诶啊？啊，即摆变成咧足济啦！我跟你讲，我看即个人哦，贼头残啊，或者贼啊目，高头鸟鼠，伊即个绝对毋是好人我甲你讲过，那这个制作人真正是20年前迄个制作人，伊即摆是讲要来遮找人，干嘛去当着糖糖？这糖糖的福气呢？哎呦，你目睭去看着喇叭啦！即种人哦，绝对毋是好人，我无骗你啦。你一奇怪呢，你还对糖糖咁遮尔好，你是安要甲泼冷水啊？啊，我看人绝对无毋对啦，红人之心不过啦，我跟你讲啦。这个，兄要来，给，坐好。这三个大件，迄个制作人啊，哎呦喂！阮隔壁一个3岁就要大啦，即种的。好啦，咱试一下音乐吼。即摆是啊，几啊要出来啦？糖糖你唱呢？这几啊愈来愈晚，一步一步接近啊，这个。阿姑，我唱了赞无？真正吼，你对着阿姑的真传啦，真正歌啊有够水的啦，敢若都爱发声哦，水赞，对吼，人迄制作人吼嘛讲我唱了足赞的哦，就有机会哦。太厉害咧！我20几年来吼，揣无这样声，这样水，这样赞。哇，糖糖，我咧讲，你若是要出唱片吼，一定红。整个市场一定销售冠军就是你。哎，这长，你的手小放，来，再坐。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哎，这长，你的手小放，来，再坐。哎，迄边嘛。你，我靠，迄边你莫玩。你这款唔知惊，你是咧走路，还是欠人花仔钱来遮咧味？我跟你讲，我管区定来，我跟你讲哦。嘘，今摆大人，人无得失你啊！你咧对人讲话，遐尼无客气。姐，你是无目睭嘛，两个骨啦。你有看伊对咧糖糖无？手啊来咁摸你，迄骹来手来骨刷咧吼，拢主动去甲糖糖讲话。我跟你讲啊，看啥？我看别个人恶起来，迄阮七老，你若甲收假写吼，你就是对你无客气哦。无咧，伊这吼，这是唱歌的材料，好好啊栽培哦，将来是个 super star 咧。哇！迄当阵哦变个 super star、super idol 呢，系啊，超级巨星啊呢。对啊，迄当阵哦粉丝一定足多啦。是啊。而且哦，一定免讲有男朋友。对哦。哪有男朋友啊？我甲你讲，粉丝就拢无半个，迄当阵哦要唱就唱袂起来啊。对，真正的偶像吼，超级巨星是袂当有绯闻的哦。所以阿公哥哥，后摆吼，咱爱有保持距离，你袂使害我，你知无？即摆是开车呀，都搁保持距离。麻烦你莫讲你是伊的男朋友啊。是莫吵啦。歹势，这位先生啊，你讲你迄个制作人是咧做安怎的？啊，我是咧做音乐啦，还做这唱片的啦，制作嘿，对啦。哦，我知，就是人讲迄个星探哦。对啦。我看是敢若木炭啦，这来遮咧骗财骗色的。我是吼来这山里找灵感哦，做了这个太厉害了，这个声吼，跟那黄莺出谷的啦。我看是来遮咧拍七来。点热。糖糖啊，吼，我咧哦，常听你唱歌，我就感觉好，你歌有足好，歌声足好听。我咧想讲，倒一天你若做歌星哦，一定会足红的呢。你敢知影我足好运的哦？我常吼，甲阮阿姑对唱迄条 Happy Song 啊，都是这个人写，这个人唱的呢。你看我来献唱一条歌，哇，水万事。啊，手骨你就袂爽啊。我讲，这种。吼，你一定爱甲糖糖吼，安尼好好甲芳，爱做迄个上好听的歌好唱，绝对是将来台湾之光。什么叫台湾之光？迄若全大陆拢听糖糖的歌，何必华人之光？哦，是大，就是安尼啦。
袂歹势，这位星探，这位制作人，坦白甲你讲吼，我嘛是感觉外婆也袂歹。我较早有报名了五灯奖，嘿，结果我还袂接到通知单，伊就撤起来啊，迄节目就收起来。哪衰啊！哎呀，过来，我就讲吼，我有迄台视无迄个超偶，超偶爱豆，哎，对，我就甲报名咧。你嘛报哦？结果伊就回我讲，迄个小姐，你的迄个年龄吼超过1岁啊。所以唔知伤瓜啦。我记得。喂，哎，有等奖你有报？会啊。我较早一个朋友吼，伊嘛是有报，报迄五等奖的前身，和了田边俱乐部，田边俱乐部的前身，和了周末剧场，有报周末剧场。这个代志发生45年前，阮这朋友真好唱歌，姓吴，嘿，就是我。你功力多啊，看看啊，我原来去参加咧。你有去哦？好，我去参加迄个五等奖，就是讲那田边俱乐部。好，有迄个周末剧场，李乐做主持。对。你安怎甲我学落？哦，吴先生，你的歌声真的很好。媲美那个谢磊先生。像谢磊是这个的。你假如要当歌星，你应该可以。是一位闪闪发亮的星星。哦，来，我们先来看看你得到几个人的奖。来，一个人。大概灯坏掉。哦，转来真的啦，敢若一粒灯呢。太小了。不是安尼尔哦。迄个一个导播吼，转来为迄个跳落来，为二楼跳来，跳来迄个五棚呀，祸端底妹啦！你那这样怎么可以这样做呢？这样做，你看电视上下的电话里，通通响了，通通来骂了，说要烧台视啦。加严重，他就只能挂了。小老弟，你不要气馁，不要生气，你要当歌星，包在我身上。哎呦，几工啊，你还介绍我关华时熟悉。我唱的呢，啊，就咧关华时给他试歌，我唱一条。夕阳又下了平地。我快一个几年啊！我快的主神哦，李树上公。他到底是在唱台语歌还是国语歌？夕阳又下了。哎呦！看电视吼，安尼歌唱比赛，大家拢拼甲安尼，大家都实力足好的呢。我比赛足侪遍吼，反正还阁无一定会当做歌星。青啊，有恁糖糖足好运的呢。你看来一个什么制作人、星探安尼，听着糖糖的歌声，尔都要甲出唱片呢。真啊！啊，莫讲啊啦！人讲吼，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啦。哪有迄个无代无志就要甲捧起来做歌星？我跟你讲啦，要做歌星无遐简单啦，都爱搁训练，搁去比赛，啊，搁安尼磨。安尼无代无志，要甲捧我看红就红哦，高山咧尻川上红啦。君啊，讲真经，你安尼就唔对啊！你一竿竿拢伫甲糖糖吐槽，迄糖糖算起嘛，你的好友呢？你应该吼甲捧场、甲鼓励，安尼嘛才对。你嘛一竿竿你甲吐槽，这算吼天下掉下来的礼物呢。我是惊天下掉下来的垃圾啦。我跟你讲啦，要做歌星，你甲看卖。人迄红的，拢嘛是吼去比赛，啊比赛煞了后，老师才搁好啊，甲栽培、甲训练，才灌唱片，唱片来出来才红起来，拢嘛是安尼，啊伊拢无啊。我跟你讲啊，这都可遇不可求啦。当等了这个老师或是名制作人，这个真正吼，你求都求袂来啦，你听。我看这毋知啥物球咧，这个吼，我若面拿球就排球，唔免偌远啦。这个吼，青啊。听阮个人讲，人嘛是足有道理的啊！你看哦，迄较早对五等奖，迄比赛吼，安尼一关过一关，5度5关呢。5奖5万啊！对啊，而且哦，我看因大家嘛拢足够唱的啊！对，我即摆想着，啥？迄五等奖拍来有迄个阿妹。阿妹好，蔡小虎，比马王子，对，啊个吴淑敏，吴宗宪，对，以前拢5度4关，这两个5度4关，那剩5个拢咧5度4关，但是我捌的一个人哦，就是你，干了1个洞。来，恁弟。喂，黄制作，啊，我有闲啊，哈，即摆爱随过报名哦，好，我知我随过，好，来。
仔哦，伫咧讲有咧办迄歌唱比赛，咱今日去报名，去，等等，哎，那你知啊？来开大阵拢要去公园报名。对啊，黄制作叫我过呢。你要紧行，我看见。好，紧，阿姑，我嘛来报名环社会当做歌星。规天佫敢若笑到咧真懵空咧。啊，糖糖来调哦，我这粒头才互伊剁起来做椅仔坐啦。安尼大家辛苦啊哈，小姐姐哈。袂歹哈。歹势吼，我有人报案讲恁遮吼唱歌唱足大声，足吵的。请问恁是咧创啥？啊，歹势啦。咱是咧歌唱比赛啦，要选歌车啦，对啦，选歌车啦，啊，这位是咱的制作人啦，嘿。尽量吼较细声的，较袂讲难我来报案。啊是，安尼阮甲印象吼，调较细声，喇叭阵较细声啦吼，歹势甲恁叫吵咧。你好，我嘛来报名哈，到老这头。介绍你。哎安那？啊，即摆试音都试完了，啊，你是感觉如何？这几个是外表拢水水啊，几岁啊？唱歌哩哩啦啦吼，我要出片可能有一寡困难啦。迄有影啦，迄有影。啊，今日敢无其他人来报名？他的人哦，应该是拢无啊，拢坐一家拢无安尼。一个叫做糖糖啊，敢无来报名？什么？糖糖，你足够唱的呢。无咧，拢坐一家，这是。我来啊！哎呦，你嘛才来啦？阿姑，我来啊！好，遐马袂赴。哦，接到电话先来啊！这个吼唱歌足厉害的啦。有影哦。其实吼，伊免参加初赛哦，着得顶啊。啊，不过咱这公开哦，公平，所以讲吼，嘛是爱一个形式，嘛是爱唱一下咧啦。啊，对。安尼算起来，好轻点。对啦。啊，你也袂啊？我唱歌嘛是好听的，对不对吼？对啦。对啦。咱这无对，咱这吼拢无年纪的限制啊，啦。对啦。我跟你讲啊，是那个啦。伊都会当无，我现在袂当。啊，对。可是小蛋嘞，啊，你不是迄落制作人哦，我吼，一日想倒咧想，我徛咧想，甲想到尾啊吼，为民宿这台拢找了剩我一个吼，我嘛要报名。哦，你想通啊？我嘛要做歌星，人迄落一粒顶咧就法度唱，我即粒1万2粒。对啦，咱这吼公平公开。尽量。糖咯，我吼，万一我若红起吼，我若做偶像吼。我袂暗看咱两人的爱情，我相信我的粉丝会支持我。哦，拜托你莫安尼讲话啊！堂水有心啊，要吐咧。放心吼。好，安尼，时间无早吼，咱今日试音，咱今日试音。然后，咱的这个初赛就准备开始啊！首先呢，来欢迎咱头一位选手嘉萍小姐。大家好，我叫做嘉萍。啊，今仔日呢，要带来这首歌曲就叫做《海海人生》。啊，大家真少看，嘛要真少听哦，谢谢。哎呦，来，闭上眼吧。轻轻松松，心路途，来哎呦，世界永远孤独。有练过。哎呦，水的啦。要离开，悄悄无牵挂。糖小姐，评审老师、主持人，啊，各位参赛者，大家好，我是糖糖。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哎，各位乡亲，今日要甲恁讲，就是讲人看唔惊，鬼看哭哭对。什么意思？这个7月半啊，唔知4月嘛。哦。你也看哦，咱今日报都7月半。哦。 7月半啦，迄个
应该是8月14嘛。是是。啊，那咱报的是拜五，啊8月14礼拜，所以咱拜五是都8月14报。啊，这是安怎讲南康唔行贵康高是安怎？啊，那这个人啊，就好心要甲你牵一个，啊，你就啦。啊，人贵啊要甲你牵，好啊，对你去啊。招你去跋筊有诶无诶啊？财产拢安尼输一半诶。做生意嘛是啊。对啊，同款诶啊。我嘛叫牵几啊摆去啊。啊嘛有啊，讲这个人你甲伊有仇，你吼，牵伊去做广告，牵伊做什么迄个呢杂志，一定巧诶嘛。哎呦，讲遮你讲吼，是安怎中元节吼，咱都爱讲一定爱普渡下。哦，这个吼，好兄弟啊，7月初1。咱农历7月初会开鬼门，是啊鬼门吼，咱一寡好兄弟啊，大家拢来个汉奸要食青草，尤其遐游民啊，甲遐街友啊，就是讲遐无人甲摆遐游民，遐就满世界。我放假上济，好，我定来去。是你讲的啦，我即摆你讲好兄弟啊。啊，佫有咧，是安怎？伊妈妈拢讲吼，迄中元节咧拜拜时阵，袂使伤早拜，爱较晚拜咧。安怎讲？你敢知意思？因为伊讲，嘿，咱的好兄弟惊日头啦，不要太早拜安尼啦，是不是有这个？我看暗时食较会累安尼。下晡时啊3点以后。哎，对对，啊，佫头一开始佫个，你讲什么7月半唔知死我。因为吼，7月咱都差不多为咱过年吼开始就饲鸭，饲到7月时拢差不多大只，用去刣啊。啊，毋过迄鸭你想想，逐摆嘛刣鸡也无去刣咯啊，所以就说用起来就安心诶。结果7月半一个你敢无继续刣？无怪伊拢唔知影讲咧阿公咯，哦，说话哦，着我，我唔知影，着你等于要刣啦。讲真诶，一年吼，咱的祭鬼太济，24个祭鬼，啊，毋过若有得拜啦吼，所以讲啊，你定你做安会，你较知影？大节日啦，大节日啥物？哦，你像元宵，哦，啊，过来5日节啦，好啦，中秋节啦，吼，啊，做什么新明生啦，哦，观音仔生、土地公生，实足济啦，足济啊，足济啦，连讲咱那个大大讲袂要紧啦，啊，亲爱的观众朋友啊，咱咻一个30分钟又过去啊，要搁甲恁讲再会咯。哎，咱今天呢又开心呢，在这所在祝咱所有乡亲朋友7月10日拢会当啊，平安顺心。袂清是雨水还是目屎，毋知家己到底伫啥物所在。无心的一句话，深深将你伤害，拍醒你所有的期待。你从来毋捌真心爱过我，敢讲一切完全是我的幻影？对你的关怀，早就无伫这，你只是我爱情的一套伴。原来一切拢是我自作多情，唔通将感情看